时隔三年，我们的敬业模范男神阿汤哥携22年经典 IP 碟中谍系列的最新作碟中谍六全面瓦解终于华丽回归，跑过迪拜楼顶，跑过上海巷尾，跑过柏林地铁，这次碟中谍环球特工之旅终于来到了浪漫之都巴黎。一场紧张刺激扣人心弦的正邪之战蓄势待发，文墨福利与阿汤哥一起回归碟中谍系列的不仅由导演克里斯托夫麦考利，更由他执行任务最为可靠的团队不可能任务小组 IMF， 幽默机敏的技术担当班级西蒙佩吉饰演和元老级长青树路德文瑞姆斯饰演，都将为了友谊和正义义不容辞的再一次踏上拯救世界的危险征程。同时新作也迎来了最重量级的新面孔加盟大亨亨利卡维尔，在预告片中大家也都看到了帅气威武的亨利时而对阿汤血拳相对，有时而以死舍命相救，着实正邪难辨，让人疑惑丛生。自古英雄身边从不缺红颜相伴，前作惊艳四座的女主角丽贝卡·福格森再次亮相，一起匹一架摩托穿梭车的话题。至少现在我们似乎无法想象伊森亨特长这一张阿汤以外的脸会是怎样的情景。回想本月初奥斯卡主办方美国电影艺术与和谐学院曾宣布将在2019年奥斯卡中增设流行电影杰出成就奖。消息一出，外网有很多行业内人士都纷纷表示终于是时候欢迎碟中谍系列来到颁奖季了。朋友们，想一想你即将在电影院看到的很可能是一部未来的奥斯卡获奖影片，你还有什么理由错过呢？作者飞骂公号看电影看到死，编辑起屋顶少年转载请注明出处，订阅福利请大家转发本文，并在文末留言聊聊最新的这部碟中谍六全面瓦解或者整个碟中谍系列，我们将根据留言质量和点赞数送出五张电影票导演徽章套装，看电影看到死微店八五折套装。伯格曼、费里尼、塔克夫斯基、黑泽明、安东尼奥尼、库布里克、希区柯克、基耶斯洛夫斯基、埃巴斯，这款导演徽章共计九枚，主题为大师级电影导演，徽章材质为马口铁加安全别针，喷绘工艺磨砂覆膜内墨，徽章尺寸为直径 5.8 厘米，可以别在包包或衣服上，刘忠身手丝毫不逊于阿唐。新作中其角色伊尔莎与伊森的爱们继续升温，但依然亦敌亦友，真实身份成谜。然而让人更加意想不到的是，伊森的前妻茱莉亚·米歇尔·莫纳汉饰演竟再次与伊森相逢，已重新找到幸福的他面对旧爱新欢，神情与遗憾都是那么的让人动容。影片碟中谍六全面瓦解依然延续该系列令人震惊的高难度特技，并且在时长和镜头量上都比以往多出两倍，堪称该系列史上最强。其中最让人为之胆寒心跳的不得不提到那场达到军事级别难度的高跳低开。Hello， 高跳低开指的是25000英尺7620米超高空跳伞，2000英尺609米超低空开伞。阿汤哥为拍摄这场戏亲身上阵，克服了极其危险的缺氧困难，成为在镜头前表演这一特技的第一位演员。同时此镜头的拍摄难度也是可想而知，为了捕捉日落景色，那天只有三分钟拍摄这一特技场景，一旦失败就得再等待一天，而实际上训练加实拍，阿汤哥一共跳了106次。在影片后段出现的直升机遇险情节也均为阿汤亲自驾驶飞机完成，敬业的阿汤哥为最大程度呈现精彩效果，通过刻苦训练短时间内便成为拥有2000小时飞行经验的直升机驾驶员，而一再让我冷汗直冒的直升机垂钓情节更是在紧约的2000英尺609米高的直升机上悬吊一根绳索，阿汤哥与绳索末端从40英尺12米的高度自由下落到飞机舱载上，因为旋翼下面的气压很低，氧气较少，
演员很难呼吸。阿汤哥为此做了长期训练，可每一次拍摄都相当于以命相搏，其敬业程度终是令人敬佩。到目前为止，《碟中谍六：全面瓦解》在全球票房表现优异，已突破5亿美元大关，北美开画成绩与增长速度都位居系列之首，影片烂番茄新鲜度高达 97%， 创造系列最高，更是一项佳作频出的阿汤哥个人演艺生涯最高分，而向来评价严厉的 Metacritic 也给出86的高分，相信在强势口碑下保持稳健走势，碟中谍六全面瓦解的表现将创系列新高。在当今的电影市场上，同当期商业动作大片狂轰乱炸早已成为常态。看完了超级英雄还有超级间谍，看完了宇宙大战还有街头飙车，长此以往很难不让观众产生一定的审美疲劳，看来看去好像都差不多。所幸碟中谍六全面瓦解却有着不同于一般动作类型片的出色特质，它在许多不同方面都像教科书一般向我们展示了一部优秀的动作片值得怎样的期待。第一，动作戏份的刺激性与创新性，毫无疑问，绝大多数动作片的本质就是借惊险刺激的视觉奇观来吸引观众眼球，娱乐大众。以一个非常简单粗暴的标准来说，能让观众在电影院肾上腺素狂飙，紧张的无法安坐，忍不住手心直冒冷汗的，就是成功的动作片。30年过去，再如今这个高成本大制作比比皆是，电影如商品般快速运作发行的好莱坞，一年有近百部有明星有噱头的动作片走上银幕，电影市场上拥挤的同类型影片很大程度上拉高了观众的激动阈值，曾由虎胆龙威带来的万人空巷反倒很难再次上演。虎胆龙威都是追车，都是枪战，都是近身肉搏，而绝大多数又是靠绿幕合成辅助，即使效果逼真，在心知肚明的情况下能让人印象深刻的实在少之又少。不知道你有没有一种看到海报山杰森斯坦森巨石强森的名字就能把影片猜得八九不离十的错觉。我有，动作戏想要卓尔不群，主要依赖的一是剪辑，二是设计，新世纪以来另一个广受欢迎的间谍系列谍影重重，在动作戏上最为人称道的便是他的拳拳到肉和利落剪辑。相比之下，阿汤哥的谍中谍系列则更为注重动作戏的创新设计。难能可贵的是，谍中谍系列自第四部开始对这个动作片固有的困境给出了一个最笨拙但也最真诚的解决办法。我们实打实来真的，从谍中谍四攀登迪拜塔白墙，到谍中谍五徒手扒飞机水下憋气6分钟，再到了谍中谍六全面瓦解首次完成 Halo 超高空跳伞、超低空开伞、亲自驾直升机360度俯冲旋转，阿汤哥用近乎搏命的方式给观众呈现了最为真实刺激的视觉冲击。正如本片的英文片名 Mission Impossible， 如今汤姆克鲁斯还在执着地挑战着常人的极限，实现着一个接着一个不可能的任务。试问肉身拍摄出这样让观众联想都不敢想的动作戏，怎么可能不出彩？第二，主角阵容设置的合理性与吸引力，由虎胆龙威所创立的孤胆英雄的模式在动作片领域横行多年，但一个有意思的现象是，似乎近些年拍档组队模式在间谍片中逐渐回温，而谍中谍系列其实从1996年的系列第一部开始主打的就是主角团队。伊森亨特从来就不是一个孤胆英雄，他身后始终有着一个名为 IMF 不可能任务部队的坚强后盾，是 IMF 为置身冒险的伊森提供了一切技术情报支持。在系列发展过程中， IMF 成员不断变更，到如今的谍中谍六全面瓦解，文瑞姆斯饰演的卢瑟和西蒙佩吉饰演的班吉仍是伊森最为信任和依赖的左膀右臂，而这些性格各异的配角让影片更为丰富，在剧情节奏上更为收放有度。并且我个人一直认为，在昔日堪称系列巅峰的谍中谍四后，
碟中谍五最令人称道的功绩，应当是成功的挖掘了丽贝卡·福格森这位名不见经传的瑞典女星。她不似一般硬汉动作片中的花瓶女主，没有辛巴波浪，没有丰乳肥臀，她的面容带着硬朗犀利的棱角，五官透着清冷和英气，却是与她的瑞典老乡女神影后英格丽·褒曼有着几分相似。就是这样一位非传统美女，却成为了碟中谍五中最惊艳的元素。在戏院穿着一袭亮黄色高开叉晚礼服举起枪管的那一幕，足以让无数人久久难忘。此外，丽贝卡出类拔萃的舞蹈功底，让她在动作戏中不仅能打，而且能打得无比优雅。最后美女救英雄的戏份，则让她和男主角一敌一友的关系更添一层不寻常。果不其然，碟中谍六全面瓦解中丽贝卡·福格森饰演的妖贼华丽回归。然而她的身份目的以及与伊森的暧昧关系依然没有得到完整的揭示，所以可以预见的是，她会在接下来的碟中谍系列中以固定女主的身份活跃在伊森身边。还有很多谜题，很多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在等待他们，对此我表示相当喜闻乐见。第三，系列灵魂的延续性与拓展性持续15年依然保持十足的热度，对于一个电影系列而言是极其不易的。纵观碟中谍系列，情节模式采用更类似007的单元式故事，每部布置一个新的不可能任务，系列之间各有串联的相互独立。男主角伊森·亨特是全系列无可置疑的核心，汤姆·克鲁斯作为主演兼制片人，更是这个系列的绝对灵魂。我可以很自信地说，只要阿汤哥还在，无论是从商业还是口碑，碟中谍的旗帜倒不了。在碟中谍五反派所罗门的基础上，更多代表着不同利益的势力阵容继续在碟中谍六全面瓦解中接连登场，埋下了许多悬念和伏笔等待后续揭晓。所以在系列剧情的拓展性上，我们完全不用担心。然而与此同时，一个无法忽视的事实是，阿汤已经不再年轻了。虽然他自己还在不断挑战着极限，但作为一个观众，看着如今的他还在亲身驾飞机跳大楼，似乎永不知疲倦的奔跑，我甚至是感到非常揪心的。我曾开玩笑说，比起影片剧情中的各种尔虞我诈、明争暗夺，碟中谍系列最大的悬念其实是阿汤哥还能这样继续狂奔到什么时候。越挫越勇的碟中谍系列离开了汤姆克鲁斯还能否延续，这恐怕是一个从派拉蒙到影片制作团队再到普通观众都不敢触碰